大学生做饭之居酒屋烤串，所需的食材在这。蒜苔切成小段，西兰花花切小朵，三色椒也都切成块块，土豆丝切成片，香肠也切片备用。再来调个秘制烧烤料，2勺生抽，半勺老抽，半勺白糖，适量盐，火锅均匀。尖椒里挤进虾滑，切成小段，再拿培根卷小番茄，再来串，随意组合起来，就得到一盘精美的烤串了。刷上我的秘制烧烤料，挂进高比克微风炉烤箱，另一盘也刷上烧烤料，全新升级风道系统，多层铜烤上色均匀，设置180度25分钟，隔热系统非常专业。5面加厚烤箱隔热棉，直接上手摸都不烫。听到美味烧烤出炉了，他妈的真的太香了！